这边钓位坐满了人，这边一个没有。今天我们主打就是一个酱，哪里没人坐哪里。刚看了小慧老师的视频，觉得自己又行了，赶紧过来钓两竿。爱炖的话，就你说那个没有口或者口少，这样钓零点出现空腔你就当捕窝了。哎，你心态放宽点儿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心态放宽点。哎，这条走水的河，我们选择钓鳞，看它会钓的怎么样。看一看上期的幸运宝宝鱼竿安排，今天还是拉饵复漂调了4目，钓2目，第一竿就上了一个小白条。哟，这是啥情况？直接给我拖黑了！这惊喜来的也太快了吧！没想到第二竿就上了一条这么大的。鱼竿是卧顶王的神仙3代，4.5H5.4米，这竿子的小弧度真的挺舒服。看来北方的扁鱼已经到了开口的时候了。果然野钓处处有惊喜呀！咱奔着小鲫鱼来的，没想到上了一条这么大的。这个东西钓起来手感是真的好，非常有力气，用我42码的大手刚刚能握下。给它放到盆里开始装死了。这玩意儿居然趁我不注意一下跳走了。我这热乎劲儿还没过你就跑了。没关系，小慧老师说了，放宽心态，开好心饵料继续搞。钓鱼本来就是项放松的运动，心态放平和，鱼自然而然就来了。看，又上了一个鲫鱼。钓鱼要享受钓鱼的过程，经验也是慢慢积累的。今天钓的比较灵，口出现的非常的多，空腔率也比较高。大家打空腔了之后不要害怕，小辉老师也说了，空腔就相当于捕窝了，毕竟我们没有打窝，靠频率来诱鱼。这条鲫鱼的个体还可以，频率快了之后，各种小杂鱼也来了。这是来了一个双尾白条。钓灵了之后，我们的频率也是相当快，因为浮漂下去就有动作。这又来一个小翘嘴，看看它的血盆大口。白条闹得太凶了，我们适当补点窝，这么大小的饵料蘸一点9米就可以了。今天的风比较大，但是天非常的蓝，一朵云彩都没有。浮漂下沉过程中停留太久，感觉就是接住了。果然鱼开始都有接口了。这个个体也不小，应该是今天钓到最大的一尾了。钓鱼这东西还是钓到老学到老吧，总有学不完的东西。我们从冬天的开始研究怎么打窝，打多少窝，到现在的不打窝，直接抽频率，这都是一个学习实践的过程，慢慢积累经验。这又来了一个小家伙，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不过手感还挺好，连翘嘴都开口了，说明钓鱼人的好日子已经来到了。该说不说的，他的嘴是真的大，我的手指头都可以捅进去。太小了，吃不着肉，又养不活，赶紧给它放掉。今天风太大了，就到此为止吧。给大家看一看最后的疑惑，钓了10来个鲫鱼，一堆小白条。总结一下，放宽心态就钓到很快了。好的，兄弟们，下期再见。